你好，欢迎收看6月14号大华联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活力一起舞动活动举办到现在已经有19年了，近日到花莲县客家文化馆展演厅进行选拔，希望可以让原住民族的孩子们从小学习，从参与到最初的播种萌芽到茁壮。立委廖国栋表示，这个活动的办理呢，不只是竞赛，而是一个陪伴孩子们学习自身传统文化及协助自我肯定的活动。活力一起舞动已经迈向第19年，希望以更专业化、更经济化、更多元化的方式推广原住民族文化传承与母语的学习，并提供更良好的训练与展演平台，培养原住民族青少年用心传承台湾原住民族文化的精华与内涵，更建立具备国际观以及市场前瞻性，借此与社会大众以及国际舞台来接轨。成立当时的初衷唯一的想法就是如何让原住民的文化跟母语啊得以传承，基于这样的一个非常简单的理念，我们成立了这个协会。刚刚各位看到后面这个展演的大哥哥大姐姐，也是我们知识经济发展协会扶持的一个团队哈。我们最终的目的是希望不单单是传承文化跟母语，最重要的就是让我们的文化母语变成产业啊，能够像刚刚我们理事长所讲的，走出台湾到世界各地做展演。原来我们规划好要跟隔壁的国家呢进行非常密切的一个交流，但是就最近的疫情的关系有所延误。我们希望透过今天的赛会啊，把那个疫情赶走哦，让我们马上就要进入最新的一个走出去的一个行程。所以18年来是在这个期间呢，在国父纪念馆可以成为是我们国际的一个舞台。那我一直在想，我也有一个梦想啊，我现在是在桃园当市议员，都会跟原乡我们是一个连结的一个族群啊，就是我刚刚讲的原住民的文化是多元的。那我也希望我们的孩子们啊，那个时候我记得我的孩子，我是跟着委员，我的孩子才四年级，现在已经准备要出嫁了啊，所以那样的一个关系，我觉得原乡跟都会我们一定要连结啊。所以我在都会区有一个梦想啊，刚刚委员也提到，现在的文化，我们的原住民的文化不是只有在部落跳跳而已，我们是可以进到这个国际化啊。原住民族知识经济发展协会从2003年起办理活力一起舞动全国原住民族青少年及儿童母语歌谣暨歌舞剧竞赛活动，是希望让原住民族的孩子们从小学习开始跟参与，从最初的播种萌芽以至成长茁壮，陪伴孩子们学习自身传统文化以及协助自我肯定的活动，让原住民族在教育、文创、观光以及艺术各方面都能够达到至善至美的境界。记者林杰吉安乡采访报道。